你说的这么认真，大家好，我是矮子的雨琦。显得我存心敷衍，不要感冒哦。这些套路的情节，苍白的上了台面，是不是分开一定要留念，才觉得不那么随便？你要的去拿走，把回话成空，不要再胡感受，前面的有所保留，说过的话当成并附送，我不必再为你迁就，说一句